都排到人车过道的时候，你要跑过来插人车，哪个没素质啊？白色衣服的女子开到逆向车道去超车，差点酿成事故，但被对方骂到臭头，她的气焰仍然很高。他紧张起就是，喊我要走了，你慢慢喊。我跑啥的？跑啥车？我跑。对方说要叫警察拍车牌，他都不怕，但因为吵架吵得太投入，自己忘了拉手刹车，这时意外发生。我有车的时候重庆的街道坡度很陡，没拉手刹导致车子往后滑，女子也被车门勾到摔倒，狼狈万分。而另外一起斗气事故则真的是不自量力。一名骑摩托车的男子在大货车前方故意阻碍大货车行驶，骑车男子甚至把车横在道路中央，想要碰瓷大货车。大货车轻轻一碰就把摩托车撞倒了，男子根本没受伤，却爬起来继续撸，但自己挑衅在先，影片看得一清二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